孩子咳嗽总不好，吃了很多药物都没有效果，半夜还经常咳醒，这些食物呢一定要忌口。第一是甜食，比如蛋糕、糖果、巧克力，吃了以后呢，痰液会更加的浓稠，更难咳出来。第二呢是冷饮，冰激凌、冰饮料会刺激我们的气道收缩，出现咳嗽频繁加剧。第三是海鲜，由于生火肉生痰，海鲜是寒凉的，有的孩子容易过敏，反而更容易加重咳嗽。第四是油腻的食物，像汉堡呀、薯条啊、炸鸡啊等等，吃了都很难的消化，加重我们肠胃的负担。第五是刺激性的食物，像辣椒、大蒜、姜等等，会刺激我们的咽喉，加重咳嗽。